野路子又来了。嗨，大家好，我是 Claire。 上次我跟 Claire 有在聊 townhome 跟 condo 到底应该要怎么买，然后这次真的非常多朋友来问你，所以你今天要带我们看哪边？所以今天呢，我准备了价格100万、130万还有150万的三个房子，可以给大家来了解一下周边的不同区域社区，以及房子内部呢一些结构，还有容易忽略的一些点。嗯，因为 Claire 她住在中半岛，所以我们今天是从中半岛出发。对 ，OK， 那我们走吧。好 ，Let's go。好 ，Claire， 我们现在是在152万的 townhome。它这个社区有什么特色啊？这一个区域周边就是非常的幽静，然后是一个高端的小区，然后它整体的房龄和其他的一些 townhouse 比是比较新一些的。嗯，然后小区里面你也看到环境非常好，还有一个小池塘。对，并且哦，它还是九分学区。哇塞，谈到九分学区，我的理解是我们在这边买的话，它是有增值空间的吗？嗯，有的。就比如以这个房子为例，它2018年新人屋主买下来的时候是130万这样子。那当然，它入住以后厨房、厕所做了一些装修，但现在他们都可以卖到152万的开价了。我们在这边，在这间152万的房子里面，这间它有什么特色啊？像你走上来的话，可以看到它的一个格局是开放式的，很符合现代人的喜欢。这个小错层，它的厨房和它会客厅都没有墙在阻隔，然后同时呢，它有很多的这种很大的大窗户，采光很好，而且和邻居之间的这个间距也是比一般的要宽。你可以来帮我们讲讲厨房吗？因为其实现在在疫情之后，我们很长时间在厨房。对，像我帮客人买房的话，我会对比看看他上次交易，如果还有照片可以查到和这次有什么区别，这样我可以看到做了哪些增值。像他的这些橱柜啊，这些小细节可以看到他用料是很好，都是全实木的配件。是，对，而且他好新哦。对，他其实这个应该是才2年新左右，然后有一些抽屉的这些细节，现在的一般 average 的橱柜都是用塑料的配件这样子，而不是实木的。明白。那像这种价位的townhome，我们厨房的电器重要吗？其实还好，但是他的这个屋主很显然是很注重生活品质，所以他是全部配了高端的这个电器，就是一个 plus。可以看到他的这个房间分布全部在楼上，这样他就把功能区域分得很明显。我们的 HOA 要注意什么事情？HOA 通常是会看一下它有没有金额特别的高，如果金额特别高的话，也许会未来再稍微增长一下，会影响它的出手价值。同时呢，要看它的这个小区是否包括一些常规的屋顶啊、外墙啊、白蚁啊、地基啊等等这些项目，以及维护的怎么样。所以中半岛的 HOA 的价格会落在哪里？和南湾比的话会稍微贵一些，这边400多到600多是一个很正常的平均值这样子。明白。 OK，那我们这边是150万价位，我们现在来去做一个比较双向的对比，另外一间是100万左右吗？对，可以去看看，大家一起感受一下区别在哪里。 OK， 那我们走吧。我们现在中半岛100万的 townhome， 然后我觉得超酷，这边还有自己的小阳台。对，像我们现在坐在这边就很舒服。对，然后我会想要问，因为你刚刚带我们去看了150万的 townhome， 跟这个100万它会差别在哪边？它其实差别主要有三点。第一呢，就是这个小区我们一路走过来看到它是稍微旧一点，有一定的年代感。二是这边的区域就没有那边的升值空间那么好。然后第三个呢，就是那边是九分的学区，然后这边就没有。明白，那你带我们往里面看吧。好啊。好 ，Claire， 我想问你一下，就是我们在选100万左右的 townhome 有哪一些条件值得注意的？其实，在半岛这边呢，100万如果要买 townhome， 真的是一个入门级的价格。嗯。所以我就建议不要太过挑剔，那咱们就可以抓重点，比如说小区是否安全，周围，然后这个房子内部的居住空间和格局是不是满足你的重要需求，然后第三，然后可能看一下采光和内部的状态怎么样就好。那我们在100万的 townhome 里面有哪一些部分是值得装修的？像通常来说，厨房和厕所还有地板这三样大的是比较值得的。然后其实可以看到这个厨房状态还 OK 了，也不一定非要装修。通常这种小而美的房子呢，就是差不多满足住户的需求就好了，也不一定非要花过多的预算在装修上面。明白。那如果说我想换地板的话也是可以吗？对吗？对， townhouse 的话要具体看每个 HOA 的要求，这个是 OK 的。相比之下，我反而会更关注这个小区它的屋顶状态，以及它有没有整体小区维护，有杀过白蚁，这样一些也是很重要的问题。
Claire， 刚刚你有讲到我们在100万 townhome 里面值得注意两件事情，白蚁的问题还有屋顶的问题。那既然讲到这边，我想要再多问你一下，还有什么其他我们容易忽略的事情？对，像比如这个房，我觉得以价位来说，整体性价比都很高了。但有一点我会提醒想感兴趣的人，就是那它没有连在一起的车库，那所以就是要看一下它这边的车位是多少。通常老一点的小区，两房的话，大部分是一个车位，偶尔有的也许会有两个车位，所以这个也要确认好。明白。所以比如说像我自己住的话，我可能会关切还有朋友会来，然后他们的车可以停在哪边，可能都是关心的事情。对对，但是如果你是锁定这个区域，然后预算也比较没那么灵活的话，我会觉得停车位相对是次要一点需要考虑的原因。哇 Claire， 我又来到小黑屋了。这间是不是很有趣，像什么危房探险这样子？ Claire， 这是一个什么样的社区啊？其实你也可以看到这个社区它的绿化，它的草地都能看出这个 HOA 是一个很上心用心在维护这里的一个 nice 小区，然后它步行的距离就可以走到沙滩和一线的湖景，所以这边还蛮不错的。明白。那但是这一间是不是比较适合有想法的买家来买，选一个好的地？对，这家就是 deal 嘛，那同小区人家就是一般的装修很轻松可以卖到140多万这样子。哦，那你可以来带我们看一下这间，如果是你的话，你可以给我们什么样简易的装修建议？ OK， 可以啊。哇 Claire， 这间房子真的好破，真的有把握可以做得很舒服吗？对，其实你别看它现在看起来好像很恐怖的样子，但你其实看它的骨架、它的结构、它的大方向是非常 OK 的，所以我们只需要做一些 cosmetic remodel， 给它做个美容就好了。那举个例，如果是以这间来讲的话，你会建议我们有哪部分可以做一个升级呢？那比如一入门当然是这里的地板啦、楼梯啊，然后墙的油漆是 OK 不用动，这种老旧的爆米花天花板给它移除，然后家里采光不够明亮的地方都在天花板上安装 recess light 筒灯。Claire， 这个厨房的顶好低哦，有什么方式可以解决？对，它其实是因为要配合二楼的一个层高，那我过去有非常多的案例，就是把这种看似压抑的天花板用小成本可以帮他们有一个一下燃然后开阔的改造方案。它这个厨房其实它的布局是合理的，是我可能会考虑把这一段移除掉，然后换一个台面和水槽，是要结合买家他的预算，他如果预算很紧张的话，刷个漆其实也能再将就用个几年这样子。我觉得这个房子可能是一个好 deal， 我只是这样感觉说它的各方面的条件，然后包含它还有自己的庭院，它很像 single family。 对，它虽然是年代不是太新，但这种老一点的房子它的好处是很多车库跟它是分开的，中间就很天然的有一个小后院的一个空间，所以还挺不错的。但是这个区域有一点要注意，就是不适合对声音很敏感的人，因为房子内部还好，但是一旦走到小区就是经常会听到飞机经过的声音这样。Claire， 很谢谢你今天带我们来中半岛，然后来科普不同的价格的汤棚，因为我发现你今天有讲到很棒的三个大重点，就是因为这边是中半岛，它的社区平均数值来讲还是 quality 是比较高的，对，然后还有房子它本身的条件，以及我们有机会可以去装修的部分。接下来有没有机会邀请你在湾区不同的区帮我们做一个汤棚的科普？当然啊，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我们可以把这个做成一个不同地区的特辑这样子。太好了 ，OK， 那我们期待下期见哦。好的，也很高兴今天能够给大家多多的认识半岛这边，因为我自己住在这里，所以我其实是对这边非常 proud， 而且这里是湾区少见的，生活节奏略慢一些，让你觉得非常放松的一个区域。所以如果有机会的话，我希望能让更多的人爱上这边，成为我未来的邻居。OK， 那我们期待下期见哦。好，之后见，拜拜。